当年落地200多万的车，现在只值40多。这台玛莎拉蒂总裁可以说是买声朗送车了，外观确实很大气，不愧叫总裁。海王3叉戟的魅力就不用我多说了吧。车主说开在路上有点抖，吓到女朋友了。现在去给他试下次。玛莎这声浪确实没话说。2档升3档的时候确实有顿挫感，发动机缺缸啥的也会引起这种毛病，但顿挫感会更加强烈。以我经验判断，应该是变速箱那块的问题。内饰到处贴满了赞，中控还挂着和女朋友的照片。车主开着海王座驾还那么专业，太不容易了。玛莎的内饰确实有点不思进取，要是能做的和奔驰 S 一样，同样是200万，还有帕拉梅拉什么事？都说玛莎到处一响，那是吉伯利。只要你加100万买这台3.0的总裁，会发现质量还不错，发动机应该没什么问题。再检查下底盘变速箱，这车跑了7万多公里了，变速箱油肯定很脏，出现这种对错也很正常。只要把这个变速箱油和滤芯给它换掉就解决了。买玛莎的还真没几个在乎它贬值的，像这车主还有一台新款宾利在路上，有钱又专一，还真有点羡慕他女朋友。